好，病人呢，你怎么知道他是瘾家？身体里面有瘾带到，有囤积的水带到，因为它不是说真的水肿啊，水肿你可以看得到水肿，对不对？易瘾的话，小心脓或大心脓嘛，它这个瘾就是停在中间。病人呢，这个条件讲的就是这个，先渴，渴了以后又呕吐，对不对？你说口渴，你拿水给他喝，喝了又吐掉，这就是水停心下，这个都是瘾家。所以你口渴喝水下去是正常的，口渴了喝水下去就吐掉，就是里面有瘾停在里面，这些都是协助我们来辩证，知道病人有瘾家。当我们发现到里面有多余的水停在内脏之间，或者是组织或者胸肋之间的时候，我们要赶快把它去掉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水就是最好的生病的疾病的环境啊。这个水在那边，水是什么东西都需要的，所以癌症也需要水，病毒也需要水，寄生虫也需要水。好，所以你这个水平常哈，我们就要把那个瘾排掉，身上不要有瘾。好，就是我们为什么要练功夫？好，你把身体扭转啊，或者怎么样 ，anyway 就是要把瘾去掉。好，那这个搅拌下汤，搅拌下加茯苓，好，都是很浅。好，前面就介绍过了。好，所以这个就是告诉诸位，你从这些地方呢，这些症状都可以知道这个病人有瘾。好，有瘾。